深圳市中心这栋小楼刚好处在一个金融中心开发范围内，房子的主人是一对夫妇，蔡朱祥与张连好。经过双方协商，夫妇俩最终获得1700万天价补偿，图为夫妇俩在即将拆迁的老房子前的合影。07年能获得1700万的财富，让蔡朱祥和张连好在中国最贵钉子户排行榜单上霸占榜首位置很长时间。据说夫妇俩将钱分为四份，除了两夫妻还有一对儿女各一份。上海普陀区武宁路光复西路光复里小区高楼大厦的背后隐藏着世界上最昂贵的废墟之一，因为废墟中伫立几栋民宅，不愿搬走的居民开口就是1亿，导致拆迁事宜仍未谈妥。对于1亿的天价补偿，网友分为两派，一派觉得确实值得这个价，位于城市中心地段，又在寸土寸金的上海，离这里不远的小区，二手房的价格就高达8-1万平。而另一派网友觉得房价终归要降，1亿的要价实在太高。最后说说这栋位于深圳民治华侨新村68号的烂尾楼，历时7年的判断，这个被誉为深圳最牛钉子户的业主终于签了字。虽然尘埃落定，但人们对这栋大楼讨论的热情丝毫不减，原因就是因为网传最初给出2000万补偿方案，业主没有签字，直到7年后涨到1.3亿，业主才同意签字。不少网友趁这位钉子户为城市传奇，不过业主一直否定此事，表示没有那么高。那咱们自己来分析一下，这栋楼位于北站商务中心区，正面是深圳北站东广场，占地120平米，建筑面积达1000平米。如今该片区的二手房价格普遍为5万平，求大概拆迁款是多少呢？